今天要介绍的是大眼转动手持电动泡泡枪，不只可以一键锁定，还有趣味的声光效果。快来玩玩看这款有着超可爱造型的泡泡枪。首先介绍外包装的部分，那从正面呢可以清楚看到它整个泡泡枪它的大小。那它有分两种款式，有恐龙的跟小鸡的款式，那分别又有分两种不同的颜色。恐龙的款式呢，它有绿色跟红色，那小鸡的款式是黄色跟粉红色。那它的正面呢也有显示说它是有这个眼睛的地方会转动，以及它会发出这个音乐的这个效果。那它这边呢还有泡泡枪使用的这个泡泡水。那至于背面的部分呢是英文版的这个操作的说明，那待会呢也会再跟大家做详细的介绍。那如果有喜欢玩这泡泡枪的小朋友，那这个的款式呢有4种可以去做挑选，所以也很适合拿来送礼。那里面的内容物呢，主要就是有泡泡枪以及它的泡泡水的部分。那泡泡水呢，它水瓶的颜色是随机出货的，所以你拿到可能会是其他的颜色。那泡泡枪的部分呢，它是使用这个安全的塑料材质制成的，所以它也有做这种圆润打磨的一个设计。那再来呢，它在前面这个发泡的这个地方，它是一个连续性的发出它的泡泡的效果，可以看到中间有白色的这个地方，它是会顺时针的旋转。所以它是有别于传统是那种扣扳机的方式，是更适合小朋友来去玩的一款泡泡枪。那再来呢，它的这个底部的地方就是它装泡泡水的位置。那它的电池的部分呢，是装在这个握把的这个背面的地方。电池的部分，它使用的是3颗的3号电池。那这边看到的有2颗，那其实另外1颗是装在最里面。所以你在组装的时候是先装最里面这颗，然后再装上另外2颗电池。那建议大家就是使用的时候是使用这种碳芯电池，因为碱性电池比较容易造成电压过高，然后玩具比较容易损坏，所以可以使用像这一款是这个永备电池。那装好之后呢，我们就是再把它的盖子盖上就可以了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介绍泡泡枪它的这个使用方式。那装入好电池之后，可以看到中间这边有一个按键。那当你按下的时候，它的眼睛的部位以及它发出泡泡的位置，就会以顺时针的方向来去转动。那再来，它的后面这个喇叭的位置也会发出它的音效。那它的按键比较特别，它是一个一键锁定的方式，只要当你按一次，它的这个泡泡呢就会自动的一直发出来。那当你再按一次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的停止。那我们可以来试试看。好，当我们按下了之后，它的眼睛的部位还有前面这边就是以顺时针的方向来转动。那它还有这个 LED 的灯光效果，我们可以关灯来试试看。可以看到它 LED 的灯光就是在这个按键的上方，那它是整个
360度都可以看到它的灯光的效果，所以看起来非常的可爱。那请记得在操作的时候呢，要让你的泡泡枪的头部是朝上的，因为你的泡泡水装在下面。如果你是让它有倾斜或者是倒着放的这样子的动作的话，那很可能会让你的泡泡水逆流，而导致你里面的这个电路板损坏。所以请记得在使用的时候呢，尽量是这样子头部朝上的这样的方式来去做使用。接着来介绍泡泡水的部分。那因为它的造型呢是跟一般传统常见的泡泡水比较不一样，所以如果说你的这个泡泡水使用完了之后，你的瓶子不要丢弃，而是可以将它留着，然后去购买我们的这个补充液，然后装到这个里面进去。那在里面呢，它是有做这个封膜的设计，所以你在使用的时候呢，记得就是把它撕开，然后再装到泡泡枪底部，这边有2个吸水管，这样就可以开始去做使用。那请记得，当你使用完之后呢，你的泡泡水跟电池都要拆掉，接着再把底部的这个装入泡泡水的地方，还有它出泡口的部分，都要记得把它擦干净。接着再把它就是放到阴凉处去做阴干，那这样就可以去保持你的泡泡枪它的一个使用的寿命。一个按键就能尽情玩耍，还有4种款式可以做挑选。喜欢玩泡泡枪的小朋友一定会爱上这款超可爱的电动泡泡枪。